哎，大爷，怎么了？哎呦，这怎么又是您呢？你说我倒霉不倒霉吧？是这样，刚才啊，我要往这儿倒车，哎，刚到这儿，他就蹭坐这儿了，哎呦，差一点就从这儿碾过去，就把他给撂平了。你说万一要是出点事儿，这责任谁负啊？是是是。哎，大爷，您看这么热的天儿，要不咱站起来找个阴凉的地儿说，好不好啊？对，起来就起来。徐书记，都怪你，你让我儿子把地锁给拆了，现在我家的车位总是被人占了，儿子开车回来没地方停车。大爷，哎，我跟您说啊，这个拆除地锁是我们小区这个文明创建的统一行动，并不是针对您儿子一个人。再说了，咱们小区现在也没有规定说划分这个固定车位啊，对吧？是啊，您就不能说这个车位是您儿子一个人的。你别跟我说这么多啊，我就认这个车位了，这个车位离我家最近最方便。你看看着吗？哎，拿着凳子拿着茶杯在这儿准备成七成站的。不是大爷，大爷，你看啊，我以前也是装地锁抢车位的主，可是现在不一样了，响应小区号召啊，把这地锁全都去了，然后把那乱七八糟那个什么菜地全都铲平了，小区环境不一样了吧，乱停车的情况也好多了，小区人民的素质那是提高了。你呀，少来，什么素质不素质啊，你占我的车位呢？不是你让莹莹来接孩子吗？你把我拉来干什么呀？哎呀，他要是来不了或者迟到了怎么办？那孩子一个人待在那能行吗？我看你啊是操多了心的，你小时候上中学都一个人去了，你还是不放心啊，偷偷从家里跟着他出来，跟了一条街，还摔了个大跟头。现在莹莹都30岁了，你还操这个心？他就是100岁，那我也是他妈，我能不操心吗？哎，好好好好，我算是服了你了。不是我说你怎么不讲理呀？谁不讲理啊？是你不讲理还是我不讲理啊？哎，你站的是我家的车位。大哥，不是他就是不讲理。我这气坏了，真能住医院的啊？都冷静冷静，好不好？素质，不吵。你看，不吵。徐书记，我们都响应了你们的号召，把地锁全都去完了，你们也去痛快了。事儿来了吧？打明起，每个车位上啊站着老头，躺着老太太，我看你们怎么着。哎呦，真的是对不起了各位，我已经在解决这个停车位的问题了，只是还需要几天的时间，各位再等一等好不好？对对对，再等一等，肯定有车位。高经理，我今天还有点事儿，我必须得走了，你看你帮我这儿先解决一下好不好？我这特着急。我怎么出这事情都没出来，不能走啊。怎么了？哎，田警官，我来的正好。田警官，我今天要去接然然，我已经迟到了，你帮我留在这儿处理一下，赶紧走，谢谢啊，没事，谢谢。范大爷，又给儿子占车位呢。您忙去吧。待会儿啊，咱们单独聊聊。行，算了吧，大家啊，甭看热闹了，算了，没事啊，散了。热不热啊，大爷？别跟这儿坐着了，待会儿中暑了。哎呦，您老可厉害啊！您这叫一夫当关，万夫莫开，谁也开不进来。我服你。这样吧，咱换一凉快地儿聊吧。上我警务室，我给您续点水去。啊？要不真的中暑了。怎么回事？都什么时间了，还没个人影啊？你看孩子都接的差不多了。哎呦，这怎么办？哎呦，我受不了了。哎呦，你看呀，都快剩然然一个人了。你看孩子多可怜呐。哎，你要是沉不住气啊，那你去接呀。我真的要去了，我忍不住了。你当时不是你叫莹莹来的吗？来，再等五分钟啊。五分钟。不行，我等不了了，我得去接他了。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小心又摔着。哎呦，啊，都不来了。
来了来了。圆圆，圆圆，哎呀，宝贝，对不起，你是不是都等急了？嗯，哎呀，陈老师，不好意思啊。你看我这今天有点事儿，来晚了，辛苦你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我正准备打电话给外婆呢。啊，来了就好。然然，那你跟妈妈回家吧，我们明天见。老师再见。再见，然然。谢谢啊，陈老师。没事没事，再见、啊。拜拜。对不起啊，妈妈来晚了，外婆有点事情。那今天我们去跟星辰阿姨吃饭好不好？好。想她了吗？想。走。嗯。咋了？等。哎呀。怎么样，这下该放心了吧？哎，啊，急死了！好了，回去吧。回去，你买菜去。买菜，买菜。